请都下去吧。娘娘，下去。诺。你知道这里是什么地方吗？周将军不想知道，可惜这个人一辈子为了我们两面为难，死了之后连个牌位都没有。这是他睡的地方，是雪苑睡的地方。让我死吧！你想死吗？本宫偏不让。就像雪月，她为了我们两面为难，就一个人默默地死在这儿。本宫偏不让你死。我求求你，你让我死吧！你让我死吧！本宫不会让你死的。我要你看着，我要你为我镇守大殿，我要你看到100年之后我受万世敬仰。一辈子，爱了你一辈子，就是想嫁给你。你不完成他的心愿吗？哦，我知道。雪月，你听见了吗？你听见了吗？我的眼睛。混账！你再说一遍。皇上，这皇后娘娘她最近哭得太厉害，耽误了治疗，怕是日后会日趋恶化。朕不管你用什么方法，一定要把皇后治好，一定要！你听清楚了吗？诺，臣将竭尽所能。下去，都下去。诺。陛下，陛下，没事的，你放心，一定会没事的。陛下，不要蹙眉。臣妾希望你这一生都不要蹙眉。好，朕不蹙眉。不信你摸。陛下，就算臣妾以后什么都看不见了，也请陛下不要蹙眉。而且只要陛下说，臣妾就信。朕答应你，以后朕一辈子
不会骗你。陛下，臣妾还有一件事情，想要恳求陛下。你说。臣妾希望陛下可以下旨，让周亚夫去雪原。臣妾知道，让一个活人娶一个死人，一定有损陛下的仁德形象。好了好了，朕答应你。陛下，只要你说的，朕都答应你。奉天承运，皇帝诏曰：着罪人周亚夫迎娶平安郡主莫雪渊遗体入门，供奉祠堂，钦此。罪臣谢皇上恩典。文帝7年初，周亚夫获释，赐面戴罪，服禁卫军，值守交房，称弼顿郎。周亚夫如此对你，让他出宫不就是了吗？为什么还要把他留在这里？臣妾把他留在这儿，有3个用意。第一，臣妾要让他看清楚，臣妾究竟是什么样的人。第二，臣妾要让他提醒自己，过多的仁慈只会伤害更多的人。第三，臣妾总觉得学院就在附近，他希望这么看着他。哎，怎么了？你没事吧？没事。这本太医怎么搞的？都那么久了，还一点起色都没有。陛下，你不要怪太医他们。其实经过这段时间的调理，已经好很多了，只不过还有一些模糊。我想过一段时间就会好了，大不了不出门，不麻烦人家就是了。放心，朕在你的旁边，朕搀扶着你，不就好了吗？什么声音啊？这么热闹？啊，是吴王刘濞带他的小儿子刘贤来进宫朝贺。母后喜欢那个小子，所以让他留在启儿身边当个伴读。母后哪里是喜欢人家，母后是为了你。刘濞镇守边关，是大汉和各属国的天然屏障，把他哄好了，大汉就没有后顾之忧了。什么都瞒不了你。我和母后依赖着陛下而生存，陛下的事就是我们的事。朕现在最大的心愿就是你好好的吃药。朕听说你又把药给倒了。太苦了。良药苦口啊，大不了朕含在嘴里，一口一口的喂你，好吗？陛下。好了，喝完药还要去见吴王，来，走。你是谁啊？凭什么坐我的位子？你就是太子啊？你是谁？我是吴王世子刘贤，是太后娘娘让我来陪你念书的。你走，你走，你走！我就坐这儿，怎么了？我父王说过，你们虽然是大国，可也要靠我父王的兵马才能高枕无忧。
所以你最好对我好一点，少和我摆太子的架子。你让开！你让开！你推我干什么？快点捡起来！这是什么东西啊？这是什么？这叫香囊，是我母亲亲手做的。你闻闻，香不香？香。你连香囊都没有见过？你母亲从来没给你做过香囊吗？哼，再给你看样东西。你见过这个吗？这不就是手帕吗？这哪是手帕，这叫汗巾。你看，这上面还有我母亲亲手绣的花呢。啊，你母亲为你做那么